美韩军演第一天，南韩出动 F-35A、 F-15K 战机前往指定地点，展开以之自由护盾。第一天演练着重防御型制空，透过空中地面战力合作，远距侦测敌方攻击予以拦截。但是南韩当地民众对于这次美韩联演表达抗议。 우리는 핵 대결을 더욱 격화시키고 언제라도 핵전쟁으로 비화될 수 있는 일지 자유방패 연습에 즉각 중단과 폐지를 강력히 촉구한다. 南韩多数民众担心这次扩大美韩军演将引发北韩出动核武攻击南韩。随着美韩联演正式开始，北韩官媒就曝光金正恩视察海军发射巡弋飞弹演习的消息。 事实上，这次北韩是使用10年前古老的军舰，而且用射程相当短的舰队舰飞弹，结果根本没有打中目标，发现是乌龙一场。根据韩联社报道，北韩过去飞弹试射成功，通常会附上照片或影片作为内部宣传，但这次完全没有公开任何画面或地点，引发各界质疑。另一方面，中菲两国南海情势仍逐渐升温。 同一时间，美日澳三国宣布将在23号在菲律宾以西的南海举行联合演习，届时美国将出动美利坚号，而日本会出动出云号，澳洲则是出动坎培拉号，三国将出动准航母级舰艇参加这次军演，目的是为了要对抗共军势力，但是菲国却以没有军舰为由不参与本次演习。记者综合报道。